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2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讲添丁，说添丁，添丁说不尽。国情啊，我知啦。那讲古吼，你算有传啦，毋是干那国情安尼讲呢。廖添丁的功夫，咱来去到台中清水因故乡，去到八里汉民俗。主委、副主委、庙的这时代，人因不时拢嘛咧讲，在地这老大讲廖添丁单人独马。哦，单人独马这句话，拄啊甲华语的成语差一字，无差2字哦，毋是差1字哦。华语的成语讲叫做单枪匹马，对啦。枪甲匹有当着啊，台湾话咧讲，口语白话听较无遮明，所以戏台顶的小生老生，将这句成语改了。单人独马，廖添丁一个人见日本人见规定。当然，咱知影讲5、6天的广告边啊，佫一个兄弟叫做红姑的，毋过这骗出来啦。总讲啦，廖添丁来遮熬，咱若去问庙的主委，伊就会甲你讲廖添丁的功夫万底深坑啦。这句原来甲华语的成语差1字，毋是哦，佫差2字哦，差倒2字。华语的成语讲无底深渊，意思讲看袂到底。毋过国情头拄仔咧讲，深渊的渊听起来台湾话白话。听较袂真，较无法度理解，所以我相信是戏台顶遮的小生、老生遮的艺人，自这句成语落去甲改，讲叫做万底深坑，看袂到底啦，有够深的啦，功夫有够熬的啦。廖添丁出阵，甲日本人战，有才调甲日本人抬甲头型目暗。哦，啊那这句甲华语的成语，原来差1字，差倒1字。本来华语咧讲头晕目眩，迄个晕。台湾话正汉文音爱读晕，毋过你读头晕目眩，人听无啦。规气改叫做头晕，头壳晕啊，一听就知影目暗，目睭起烟黄，物件拢看袂真，安尼叫做目暗啦。头晕目暗，睇甲日本人走袂开骹啦。但是廖添丁熬伫倒位，你敢知？熬伫咧讲伊向拢是劫富助贫。哦，这句成语正就甲华语差1字尔哦，因为华语咧讲是劫富济贫，真济济。毋过台湾话，咱讲济贫有当着啊较文，较无法度去说明。规气甲做帮助的做，劫富助贫。廖添丁的故事，头至尾咱北二路大家咧放声，国情今日庆做伙，就是招你探讨台语的成语甲华语，往往争差1字，争差2字的，即落咧满满是。